国粹地标输波，红魔太出丑啊！啊，唔知曼联球员系咪怕当地粉丝睇唔明英文，特登着泰文波衫，认真有心啊！嗱，今场波对住泰国明星队，系莫耶斯接替费尚之后第一次领军嘅赛事，但系就以输波收场喎。派出老大哥利奥同埋杰斯带领一班小将出战，以为人脚远胜对手就可以屈机啊！波系圆嘅，明星队喺35分钟嘅一球单刀就差啲射破阿莫斯嘅十字关，韦碧克啊仲搞笑，扭到个波都出界。第一个入球要到49分钟出现，泰星队长温奴泰建功。曼联之后啊倾力反扑啊，但系始终未能够攀平，包大冷以0-1输波。球队将会喺星期六喺悉尼出战澳职明星队，到时呢两名主力将会归队，唔会再输多场啦啩。